类的网站它的声音，并不是 YouTube， 并不是 YouTube。那有的时候我们希望能够看英文看影片学英文，或者是等等。那这一类的网站的声音，它是有声音的哈。然后，那你怎样去把这个声音拿出来呢？对不对？这是有声音的。但是我们怎样去把这个声音取出来，或这个画面取出来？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暂停一下，然后这是本身有声音的，那而且有影片的，那这个东西我们想要把它取出来，那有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很棒的工具，这个工具叫做 PowerPoint。那这个 PowerPoint 其实可以去把这个整个画面录下来，但是问题是你录的画面，但是那个声音没有办法进来，原因是因为这个声音，除非你把一个喇叭放在旁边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对着我们的控制台把它打开，那这个控制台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声音，那这个声音我们把它点一下打开来之后，那这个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录制。这个录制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内建的声霸卡，这个内建声霸卡并不是每一台电脑都有，你要去挑一个有电脑的有那个声霸卡的电脑用，所以你可以在录制的里面有一个叫做显示已停用的装置，把它点一下，就会看到立体声混音，这个就是你电脑里面的内部的音源的来源，所以你可以选它按一个内容，那这个时候把这个装置使用确定，然后套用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它从浅浅的颜色变成一个浓浓的颜色，就是饱和的色彩。那现在的预设值是麦克风，所以我在讲话的时候是麦克风进去，所以我把麦克风敲一敲，它是有的。好，那你的这个声音啊，其实是内部音源，所以如果你这个地方去 play 的话，是这里的声音。那也就是我们在录影的时候，你要那个影片哦，就是你在收音的时候，你要那个声音从这里进去还是这里进去，我们就要从这个地方去设定。如果我们把这个地方设成预设值，就是从这里进去，你的麦克风就没有用了，一点用都没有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把那个设进来之后，我们这个地方按确定哦。那这边的内容里面也可以去调它的等级，就是你的录制的声音要多大，你可以让它比较大声，但是并不建议放到100，放到100其实有时候会破音，所以你可以把它降到90啊、95左右，然后按确定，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把影片放在后头，然后把PowerPoint放在前面。那这个时候你要先决定你的影片要多大，所以如果你影片要稍微大一点，你就把这个放大一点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把PowerPoint放前面，这里有一个叫插入，然后录制萤幕在这里，点一下，那画面会变白色，你就把你预备录影的地方框起来。然后大部分我们因为录进来底下这一段其实没有用，你就只要这一块就好了。然后这时候但是我们现在录影先抓这一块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录影，但是先不要录。你这边按了之后它有一个3、2、1的倒数，然后你这边按 play， 所以这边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按录影的时候，其实我的讲话不会进去。我的讲话一点都不会进去，因为讲话是麦克风，好，然后这时候 OK 了，我就按停，然后这边按停，那这个时候我们按停止，那这个时候影片就到 PowerPoint 来了，所以我们这时候可以按 play， 你看我的声音不会进去啊，因为麦克风这时候是被关掉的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为了让各位能听到声音我现在再把麦克风打开，所以在控制台里面。然后这个控制台的这个声音底下，然后你要记得把它切回来哦。所以这个录制的声音再切回麦克风，那这样子我现在讲话麦克风有声音了，所以按确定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回头，那这个没有用了，我就把它关掉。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影片啊，你要对它按右键，另存媒体为，这个影片就可以把它丢到桌面上来。然后这个给它一个名字，按一个储存，那这个影片就可以到桌面了。那所以你可以对它按右键，然后把它开启 Media Player，
它就拿下来了。所以你的 PowerPoint 本身可以去做萤幕截图，但是你那个声音如果要的话，你就要这样拿。那我们有了这个影片了之后，这没有用了哈 ，PowerPoint 只是一个取影片的工具，然后你就按不要储存。那这个影片你拿下来之后，如果你只是要声音，那有很多的免费的工具，有很多免费工具。其实我们常常在用的是 GoWave， 那这个 GoWave 这个 Format Factory， 然后这个格式工厂啊，格式工厂它是一个免费的工具，那这个工具你可以把它打开来。那这个格式工厂是一个旧的版本，但是因为它不用装就可以用，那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去更新，而且我也觉得够。那所以这时候按一个否，它就拿下来。这行动装置，大部分我们在转档的时候都会用行动装置去转。然后你可以只要声音哦，但是这个行动装置是 MP4， 所以我只要声音过出来，所以音讯 MP3。那这个 MP3。你就把刚刚的影片把它往里拉。这个输出配置问的是你的那个音效的品质，那大部分我们都用自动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地方就输出到哪里去？来源档案资料夹就是你从哪里来，回到哪里品质，确定，然后按 play， 然后就开始转，因为很短，所以一下就转完了。那转完了之后就多了一个 MP3。所以这个 MP3 我们再来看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一个 media player。那转完了之后，就是那一段声音就可以取出来。但是我要讲的是，你就可以一边听英文，然后学英文。